我老公昨天花5万8买了一个这个2手宝马7系，结果开了一天，他发现前面有点问题。我马上去问一下他前面这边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哪里有什么问题啊？不是你告诉我的吗？我真是忍不了了。它就是前面其他没问题，就是这个前面这2个轮胎避震、悬架它弹簧有点发软，妈到修理厂里面随便修一下。那我们去看一下到底要花多少钱。哪里有什么问题啊？你不要乱讲话。你先不要自己讲，你马上去修理厂看一下到底有没有问题，让别人说。你看哪里有问题啊？都逼格拉满了。为什么窗户降下来呀？透口气啊！窗户升上来，低调一点嘛。老公把车开到第一家修理厂。修车老板要在路上试开一下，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下面这越来越响。开一下看看。下面也有点响。修车老板打开了引擎盖，给我们初步做个检查。我估计是活塞，活塞是小毛病嘛，小毛病肯定是正常的，对吧？这2个减震器吧，你家都换过了吗？这个换过的其实很正常，换过的就是主要是好的就行了，对吧？渗油也是很正常的，这个宝马放这些渗油是很正常的，渗油这是很普遍的。我们的老款宝马7系往这一停，大家都过来围观，老公瞬间感觉面子十足。不锈钢它一点震动都没有，是好还是坏呀？不是好啊，是这么多年了，这个车子换一下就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只要是好的就行。你觉得还可以？但是我觉得还可以，我觉得提速没毛病的。那你帮我上个价嘛。第一家比较忙，老公又去第2家修理厂做个深度检查。干什么？完美。前面2个小悬架弹簧的问题吗？下着背。啊，下肢臂你换一下多少钱？我问一下。只要3大件没有问题就可以了。除了你人活到780，多少是有点问题的。我们这个就是除了这2个，其他没什么问题的，是吧？变速箱没渗油吗？有点渗油啊。德系车它基本都渗油，不渗油都不是德系车。宝马、奥迪都是一个点，这是通病。通病，它不影响使用，你知道吧？经过师傅给我们一番深度检查之后，3大件暂时没发现啥问题，其他小毛病倒是有一些，不过老公觉得无所谓。这个下肢臂的坏的，它是属于怎么坏的？是开坏的还是事故导致的呢？开坏了，对它对。哦，这是正常磨损坏掉的。哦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还师傅还是挺专业的，他一看就看出来了。帮我们检修完了。说这个毛病那个小毛病都有，但是我只要看到730，这一切就值了，是吧？能不能不要这么虚荣啊？昨天还骂我虚荣呢。是吧？2个摆臂就算是最大的问题了，我们去加一下吧。大概你估算的话，就应该要花1000左右，是吧？是不是？对。走。刚刚我老公把车开到2个修理厂去问过了，2个修理厂都帮我们检修过了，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就是那个2个轮子的那个下肢臂要换掉。就下肢臂换的嘛。但是因为那个汽修厂现在这几天，因为他们没有上班，得等问过之后才知道汽修那个价格。因为我想了一下，你人活这么大岁数都有毛病，其他的一些胎什么渗油漏油，你想想看，你就是新车，你开个几年之后渗油漏油严重。但是这次修可能要花1000。我跟你说，这是应该庆幸的，因为老板也讲的，最关键的一点，那个下肢臂虽然就是有点歪，但是我问他是什么原因，老板怎么说的？是自然磨损，不是事故导致的，它是自然磨损。因为就凭这一点这个就已经很不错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就等老板通知告诉我们，等7月份上班之后，告诉我们价格是多少。